海下灣橋光西路宵夜街巷，藏住本地人由細食到大嘅鐵皮屋燒烤海鮮大排檔，堅守廣式燒烤本心，傳統蜜糖刷烤技法，還原地道炭烤老廣風味。招牌燒雞現點現烤，炭火慢控鎖鮮，外皮焦香酥脆，內裏肉質細嫩多汁。避風塘炒蝦工序考究，鮮蝦炸至金黃酥脆，再配秘製嘅蒜蓉料翻炒，鮮香濃郁，超級入味。文火細熬蝦蟹粥，鮮順綿長，海鮮鮮甜融入綿軟嘅粥底，每一啖都係地道嘅海味。烤生蠔、烤吊水脆肉丸、飛機骨、炭燒五花子、燒黃腳臘，多款炭烤風味十足。我哋堅守新鮮食材同品質，用心做好每一道海鮮魚燒烤，誠邀大家前嚟解鎖地道宵夜風味。不變匠心煙火，治愈每一位深夜覓食嘅食客。